第二题，下雨时天空中产生的闪电及雷声是下列何种现象造成的？老师上课教过，闪电发生的原因就是因为空气中的正负电综合产生的强烈放电现象，而的这个放电会产生高热，热使空气膨胀而产发生了雷声。所以第二题问我们说，下雨时天空中产生的闪电及雷声是下列何种现象造成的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正负电荷综合的大量放电现象。